籍艺人法比欧来台发展多年，凭借帅气长相打开知名度。他于2022年底迎来了宝贝女儿的诞生，成为新手爸爸。对妻女宠爱有加的他，不时透过社群分享一家人的生活日常。不过日前他却抛出一段影片，罕见发怒大喊：“真的很烦！”从画面中可以看见，法比欧在公园里提醒前面的男性民众不要乱丢烟蒂。对方先是笑称自己忘记了，但法比欧直接打脸对方，认为这是民众的坏习惯。先生，不好意思，那个烟蒂可以不要乱丢吗？好。谢谢，忘记了，不是忘记，是大家都有坏习惯了。法比欧无奈的表示，每天只要有去公园，都要提醒路人不要乱丢烟蒂，更傻眼问大家是不是以为烟蒂会自然分解。最后，他也呼吁众人，抽烟破坏健康是自己的问题，但是不应该乱丢垃圾，影响到其他人，获得许多网友点赞支持。